14例连玩两国遭爆谎称国旅，胡彩萍感叹不要再当蠢材。政治中心综合报道。武汉肺炎 COVID-19 新冠肺炎疫情不断肆虐，昨15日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新增6例确诊病例，当中54例北部萨多岁男性，在2月底至3月初接连赴泰国、日本、北海道等地旅游，遭网友爆料该名个案却疑似向公司谎称国内旅游。对此财经网美胡彩萍则怒吼可恶，他也坦言自从这次病毒肆虐以来，台商的表现也非常令人失望。他不认为商业的本质是自私 Don't be an asshole， 你的工作应该让你的孩子感到骄傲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公布新增6例确诊病例，图卫生福利部疾病管制署 YouTube。胡彩萍表示，54案之可恶已人尽皆知，病毒肆虐以来，台商的表现也非常令人失望。他不认为商业的本质是自私，不是打败别人才有自己，这次口罩国家队的奉献付出就是一个例子。那么多人从春节努力至今，他们知道这个社会要强，他们才能更强。胡彩萍认为，不要出国，尽可能采取视讯会议。高盛证券已经在昨天发声，雪梨、伦敦两起确诊病例后，宣布分组上班与在家上班方案。你知道这个社会正在面临重大的挑战，你也可以尽一分力量。Don't be an asshole， 你的工作应该让你的孩子感到骄傲。胡彩萍提到，大家可能都已经知道了引发恐慌的54案病例情节已经曝光，就不再赘述，希望相关机构可以稍微有一点社会责任心。昨天夜里一个朋友向我抱怨，他想取消去相关机构的开会，对方却不断希望他出席，对，是大咖难约的人，直到他说他知道他们有一层楼被居家隔离，他不想去才取消。胡彩萍指出，2010年我在纽约摩根士丹利证券总部大楼采访他们的董事长 John Mack， 这是华尔街一号传奇人物，跟裴熙亮的生死斗是一桩超级大八卦，吸引我多年。当时的华尔街券商非常惨，金融海啸使房市大面积破产，许多人付不起房贷，被没收房子 foreclosure。华尔街人士下班了就要穿过大批正在占领华尔街的抗议群众，本来最 asshole 的工作真的变成 asshole 了。后来胡彩萍也访问到 John Mack， 距离金融海啸2年，怎么能帮助公司重新站起来？我显然是想问业务的调整，当时有很多新法案如 Dodd-Frank 等，拆分了投资银行最赚钱的几项业务，如自营对冲基金等。华尔街券商的企业发展一直令人关心，他的回答是，我希望这份工作还能是令人骄傲的，我希望我的员工他们的孩子跟别人说他爸爸在做什么时还能感到